開始嘛，我就同你哋嚇打爆佢個頭嚇。该死啊嘛吓啊！浅见无能啊啊！讲大话啊！大话精啊！呢个边个？佢又犯咗咩罪啊？吓、啊？喂、哎，神父，你同我讲，俾我讲俾我听，佢有咩问题？佢犯咗咩罪啊？超人啦、啊！啊？超人。有超人啊？咁超人唔犯罪嘅咩？系啊，佢犯咩罪啊？超国嘅敌人。系啊，喺我哋香港上空飞啊，飞嚟飞去啊，吓、啊，冇我哋特区政府准许啊，吓、啊，随时坐飞机噶嘛，吓、啊，系咪该死？该死吓、啊！死啊你！打爆佢头啊吓！超人系点啊？咁樣凌遲處決啦，你哋唔贊成噶嚇？唔緊要啊，我帶咗啲補救嘅方法嚟啊！嚇？睇下你入咩票喎，同埋你入咗票。咩呢部？啊！我俾你。哦。啊！你負責黐翻埋佢嚇。負責搞護照啲。唔識收。
我接个电话。中国发明快脆摄影尊重生命你是著名前你前命靠人的命靠我的命靠你的命人不可以用法律杀死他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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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救命啊我不想死啦好惨啊好惨啊的啦我痛死过啦我想拍过啦我不想死啦卖白饭啦，卖豆包啦，你个丫头啦！嘿，杀死人啦！冤家冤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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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冤家冤家。真系对唔住，想问你，我你用法律。杀死他，咁冤家冤家，边个杀死你呢？哦，你个点解我威啲啊嘛？哦，咁样噶，可以望出嚟啊嘛？哦，咁样噶，我明白。生命宝贵，人的生命。甚至佢嘅身体加入啲塑胶，只咩系周围去送俾人哋啦，卖俾人哋啦。甚至有啲要器官嘅亲戚朋友去选择，边个要杀死嘅人咧，最适合自己嘅亲戚？有冇搞错啊？自己唔知嘅，佢嘅真相都唔知嘅。就算佢有乜动物，应该咁做啊嘛，系咪先？佢可以悔改，佢可以叫佢大人，好似阿 Mandy 咁样。我知佢敢做，生命宝贵，亦都已经几次发现被处决嘅人系无辜嘅，无辜嘅。具体嘅名，边个会批分他？杀人的知犯人权，人民有心。
命十万花，生命革命，生命大革命。中国革命，第十八大之后，废除死刑，尊重。这位先生有没有弟弟呢？啊，那位先生有没有爸爸？有没有男朋友啦？有没有兄弟姊妹呢？有没有阿爷啦？教你的妈妈、爸爸、兄弟姊妹、子女，你的阿爷、你的阿姨，教你的名，请你之名，教人的名，教我的名，教你的名。生命万岁，万岁，万万岁。运作生命，不，运作生命，太岁四形，我要生命，运作生命，太岁四形，坚持到底。